Bonjour tout le monde, vous allez bien? 大家好，我是小 V 老师。那上一讲的话呢，我们讲了预过去时 le plus que parfait， 怎么变位大家还记得吗？le plus que parfait 是由助动词 avoir 或者是 être 的未完成过去时的形式，加上动词的过去分词。那助动词的选择与复合过去时一样，也就是说大部分的动词用 avoir， 一小部分表示位置移动的不及物动词用 être 做助动词。那还有代词式动词也用 être 做助动词。那在这里的话呢，小鱼老师再一次把需要用 être 做助动词的那些不及物动词再列举一遍，以供大家回忆巩固。好，首先我们有第一对 naître 和 mourir， 生和死这两个动词要用 être， 然后去和来 aller venir， 然后上去和下来 monter descendre， 到达或者离开 arriver partir，进入或者是出去 entrer sortir。 除此之外还有 apparaître 出现， rester 待停留， retourner 返回， tomber 跌倒， devenir 变成成为。那当然除此之外还有在这些动词前面加上前缀 re 的，比如说 revenir 回来， rentrer 回来， remonter redescendre再一次上去再一次下来， repartir 再一次离开等等等等。除此之外还有动词 passer， 那 passer 做及物动词的时候表示度过，用 avoir 做助动词，做不及物动词表示经过或者是表示到什么什么地方去的时候要用 être 做助动词。那么哪些情况过去分词需要和主语做性数配合呢？首先上面提到的这些用 être 做助动词的不及物动词是必须与主语进行性数配合的。 Elle était partie en vacances en Bretagne， partie 要和 elle 做性数配合加上 e。然后如果是用 avoir 做助动词的话呢，当过去分词有一个直接宾语，并且这个直接宾语是放在过去分词之前的，那么无论这个直接宾语是一个代词还是一个名词，过去分词都需要跟前置的直接宾语进行性数配合。那这个规则说起来实在是太绕了，我们还是看例子吧，可以一目了然。Des amis, je les avais vus dans un café。这里的 les 指的是前面的 des amis， 过去分词 vu 的直接宾语是 les， 那 les 在 vu 之前 vu 必须要跟 les 进行性数配合。那由于 les 指的是前面的 des amis 是阳性复数所以 vu 要加 s， 那过去分词要跟它前面的直接宾语人称代词配合。但是有的时候前面不一定是直宾代词，而是一个先行词或者是疑问词，但是只要是直接宾语在过去分词前面的都是需要配合的。比如说 Les enfants ont mangé les gâteaux que j'ai préparés ce matin。 用 que 引导的关系从句中常常会出现这样的情况。那 les gâteaux 是 préparer 的直接宾语，准备蛋糕，而 les gâteaux 又是在 préparer 之前的，所以过去分词 préparer 要和 les gâteaux 做性数配合加上 s。 那还有可能是这样的情况， Quelle revue avait-il prise？ 这里也需要配合。那在特殊疑问句里面直接宾语如果是作为疑问词被提前的话，那么过去分词也要跟这个前置的直接宾语配合。在这句话里面，因为 revue 是动词 prendre 的直接宾语 prendre une revue， 那因此过去分词 pris 需要跟前面的 revue 进行性数配合加上 那 pris 就变成了 prise。好，用 avoir 做助动词需要配合的就是这几种情况。最后还有代词式动词。那么代词式动词什么时候需要配合呢？代词式动词大家知道共分为4种意义，其中被动意义和绝对意义的带动词都是必须要性数配合的，而自反意义和相互意义的带动词呢，则需要分析代词部分 ce 是做动词部分的直接宾语还是间接宾语。那如果是直接宾语就需要性数配合，如果是间接宾语就不需要性数配合。那综合起来说的话呢，就是代词式动词只有一种情况是不需要配合的，而其他情况都需要配合。也就是说，只有当代词部分 ce 是做动词部分的间接宾语的时候不需要配合，其他情况都需要配合。什么意思呢？比如说 se téléphoner， se téléphoner 就不需要配合，为什么？因为 téléphoner à quelqu'un， 这里的 ce 就是从这个 à quelqu'un 我们可以看出来，这里的这个 ce 是做 téléphoner 的间接宾语，所以 elle s'était téléphonée 这里就不需要和主语进行性数配合了，elle s'était téléphonée。再比如说 se parler
也是不需要配合的 se parler il s'était parlé 因为是 parler à quelqu'un 这个 se 也是做的是间接宾语。但是如果是 s'appeler 就不一样了 s'appeler 就需要配合。为什么？同样是打电话给某人 téléphoner 是用 téléphoner à quelqu'un 是用间接宾语的，但是 appeler 呢 appeler 是 appeler quelqu'un quelqu'un 是做直接宾语的，所以在 s'appeler 里面这个 se 是做直接宾语，因此需要配合 elle s'était appelée 要加 es elle s'était appelée。 好，所以说在代词式动词里面大家只需要看什么时候不需要配合啊，只有我前面举的这几个例子是做间接宾语的时候不需要配合，其他所有的情况都请大家要进行性数配合。好，那大家思路都整理清楚了吗？不妨做几道练习题来自我检测一下吧，请完成下面这几道关于性数配合的题目。好的，那我们很快的再来回顾一下预过去式的用法。那我们上一讲讲过了，总的来说预过去时就是表示过去的过去，那它可以用来倒叙故事，那也可以用来直接表示动作的先后发生。我们不妨通过下面这几句话来复习一下。J'ai échoué à l'examen, c'est normal. Je n'avais pas travaillé et j'étais allé faire un stage de tennis 15 jours avant l'examen. 那第一句话是最重要的信息啊，考试挂科了。然后后面解释说明一下为什么会挂科呢？啊，因为之前没有复习，因为考试2周前去做了网球的实习。那考试失败用复合过去式。那么考试之前的动作 travailler 以及 aller faire un stage 就都是用的预过去式了。好，下面这一句话请大家自己先做好，然后再来听我的答案。Benjamin échoué. C'est bizarre. Pourtant, il suivre les cours régulièrement, il faire tous les devoirs, il prendre des cours particuliers. 好，我来公布正确的答案。第一句 Benjamin a échoué。好，这里要用复合过去时，因为它是表示事情的结果。Benjamin 他失败了。C'est bizarre 很奇怪。那么为什么奇怪呢？我们接下来看，后面就说明了情况。Pourtant, il avait suivi les cours régulièrement. 他定期去上课的。Il avait fait tous les devoirs. 他做了所有的作业的。Il avait pris des cours particuliers. 他还补了家教。那这3个动作 suivre, faire 和 prendre 都是他在考试之前做过的事情。可是尽管这样做了，他还是考试失败了。所以说 c'est bizarre。 那这3个在考试之前做过的动作就需要用预过去式来表示。我们再来一起看一下下面这个例子。Elle a acheté le vieux moulin hier. Elle était allée le voir il y a une semaine et elle l'avait bien aimé. 她昨天买下了这个老磨坊。1个星期前呢，她已经去看过了，而且她很喜欢。那么她昨天买的这个磨坊用的是复合过去式。那在之前发生的动作 il y a une semaine 在之前发生的动作 aller voir 和 aimer 就是用的是预过去式。那在法语里面我们是可以用复合过去式和预过去式搭配起来使用，表示动作的先后。那其实啊，在法语当中除此之外还有其他的手段，也可以表示在某个动作发生之前另外一个动作已经发生，或者是在某个动作发生之后另一个动作才发生。接下来小鱼老师就想给大家介绍2个词汇的手段。
是两个介词 avant 和 après。好，这两个介词分别是表示在什么什么之前和在什么什么之后的意思。上面这句话，如果我想说他在买下这个磨坊之前已经去看过了，如果我们用介词 avant 的话，我们就可以避免使用预过去时。句子可以这样做 Elle est allée voir le vieux moulin avant de l'acheter. Elle est allée voir le vieux moulin avant de l'acheter. 好，因为这句话里面 acheter 没有用复合过去时，那么在它之前发生的这个动作 aller 也就不需要用预过去时了。那么 avant 的用法是 avant de faire quelque chose， 在做什么什么之前。再比如说，我们在上一讲的例子里面说到过 Paul 23点离开饭店，那在那之前他跟朋友打了牌。如果我想说 Paul 在离开饭店之前跟朋友打了牌，我就可以说 Paul a joué aux cartes avant de sortir du restaurant。 那在这里打牌也不需要用预过去时，因为 sortir 它没有用复合过去时，那么你就不需要用预过去时来表示过去的过去了，你就可以直接用复合过去时来表示这个动作的发生。还有一个介词 après， 那么 après 的用法是 après avoir fait quelque chose。après 后面的动词不定式要用动词不定式过去时的形态，也就是说要用助动词加上过去分词的形式，但是助动词是要用动词不定式。比如说 Après avoir acheté le vieux moulin, elle a invité ses amis。 助动词 avoir 加上过去分词 acheter， 那么 avoir 用不定式的形式。Après avoir acheté le vieux moulin， 在买了老磨坊以后Elle a invité ses amis， 他邀请了他的朋友来。好，再来一句 Après être rentré chez lui, il a téléphoné à son ami。 在他回家之后，他打了电话给他的朋友。那么可以直接用 Après être rentré 来表示他回家这个动作是先发生的在他回家之后。这里也是不需要用预过去时的。rentré 的助动词是 être， 所以这里是 Après être rentré。好，那在前后两个动作主语一致的情况下，我们可以说 avant de faire quelque chose。 前面一句例子是 Paul a joué aux cartes avant de sortir du restaurant。 那打牌的人是 Paul， 出去的人也是 Paul， 主语一致没有问题。但是如果前后主语不一致的话呢， avant 后面就不得不跟一个从句了，我们要说 avant que。 不过 avant que 后面就不能用直陈式，而要用我们上一篇课文里面讲到过的虚拟式avant que 加上 subjonctif。 比如说 Elle a rénové le moulin avant qu'il tombe en ruine。 在磨坊坏掉之前，她翻新了磨坊。句中的两个动词 rénover 和tomber的主语不是同一个人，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不得不用这个结构。再来一句 Le vieux château a été racheté avant qu'on le démolisse。 那 démolir 毁坏，我们在上一讲课文讲到过，在人们把这座老城堡捣毁之前呢，城堡被人买走了。être racheté 主语是 le vieux château， démolir 主语是 on， 前后主语不一致，我们就必须用 avant que 加虚拟式的形式来表示。那有的时候大家会看到在 avant que 后面的从句里面有一个 ne， 就像这句话 Elle a rénové le moulin avant qu'il ne tombe en ruine。 这里要大家注意，在 avant que 的从句里面，如果没有 ba 而只有 ne 的话这个 ne 并不表示否定，而是一个缀词，累赘的缀，缀词。那顾名思义，缀词这个 ne 是没有任何的意义的。那当然这个缀词 ne 并不是必须的，大家自己在做句子的时候不一定要加。但是当你看到 avant que 的从句里面有 ne 的时候，你一定要仔细了，因为这个 ne 很有可能是个缀词，而不是表示否定。一起做些练习，巩固学到的内容。好，那么今天跟大家讲了预过去时的配合情况，还教了大家另外两个手段来表示先后发生的动作。
希望能够对大家以后给别人讲故事的时候有所帮助。